知之外，除了不要勉强的话，不知之外，我刚刚有说过，我在学生时期，像我们以前我们在那个一站实习做一些平面设计，那如果说有注意到我的一些作品的同学哈，在座都有我以前一专的同学，其实我那时候配色的感觉是蛮苍白的，很没有色感，很没有色感。后来就是慢慢的，我对于中国民间艺术的喜爱，尤其是像这种织锦跟刺绣的东西，因为过去的话，这些就是都是民间的妇女最擅长的。那我记得在读很多画家传记的时候，包括西德金，包括常玉，他的对于美的启发跟启蒙，都是他妈妈或姐姐在刺绣的时候对美的启蒙。那我觉得这种人天然的这种染色特别美啊，过去的话没有那个化学染剂，都是天然的，色彩特别美，再来一针一线这种细腻，还有色彩的这种细腻的变化哈。那自从我收了第一个绣荷包之外呢，我就对这种刺绣跟织锦哈，就沉迷下去了啊，到现在就有四箱了，两箱少数民族，两箱汉族。截然不同的风格，因为汉族的配色的系统是非常典雅的，非常典雅的。那少数民族是非常有生命力、非常活泼的，跟汉族的风格截然不同。汉族的图案是吉祥图案，都是有象征跟寓意吉祥的。那少数民族的图案呢，都是他的一个文化图腾，因为他们没有文字，所以说从这些刺绣、织锦的图案传承他的文化。非常跟汉族是截然不同的两个不同的系统，这些对我来说都是除了喜爱跟收藏之外，无形当中变成无形的创作养分，并不是直接画它，而是无形的是进入到你的一种创作跟美感的这种色彩思维当中，所以说平常的喜爱跟接触，绝对对你来说会有一种无形的影响。绣荷包是其中一个小项目啊，大概有上百个。像这个你看在月下赏梅哈，还有那个太湖石啊，一针一线，而且还配色配得好漂亮，你看底色是暗黑色，然后衬出这个彩色的梅花，是太湖石，你看坑坑洞洞的，瘦皱透漏都有了，而且还有不同的色彩。然后这张这个小荷包哈，是属于很细的平针绣，我不会绣，但是基本绣法我大概都知道。平针绣，而且那个丝线是天然的蚕丝，灯光一照射下都有那种很细腻的光泽，很细腻的光泽。所以说，在我作品当中，你会发现到很多晶晶亮亮都出现在我的作品当中，那都是加上了那个云母的金粉、银粉或者彩色的粉进去的。那可能呢，我在猜，可能都是受到这些丝线的影响。我并不直接画它，但是这种光泽就无形中的进入你的作品当中了。如果说你有接触到那个胶彩颜料的话，就知道云母粉我不是直接用，我是跟颜色混在一起，或者是包括混在墨色当中。它是色彩的，但是人家会奇怪，为什么都会发亮这样子？那可能就是因为这些丝线的关系。上面是那个发箍哈，弄在头上的哈。左边这个是绣荷包，左边这个绣荷包是属于那个打纸绣，一圈圈的打纸绣，绣起来特别麻烦，比那个平针绣还复杂。这也是绣荷包啊。那这个是眼镜蛋，那这个是我第一趟去中国大陆的时候在那个阳朔买的，那这个是属于那个枕顶枕头的两侧的刺绣，是一对的。枕头两侧的刺绣这个就不是荷包的，那这属于我们知道说阳朔那个地方，广西阳朔那个地方是少数民族壮族最多的所以说它这也是属于少数民族的风格。少数民族的风格的话，就会钉上一些亮片，汉族就不会。像这个就是属于汉族的，所以它的图案都是吉祥图案。你看这个双钱啦、南瓜啦、蝴蝶啦这些都是象征吉祥的寓意，幸福吉祥。因为平常老百姓生活太辛苦了，所以在民间的艺术当中，处处都是表现对于幸福跟吉祥的一种盼望跟寄托跟追求。包括用色图案都是一样。再来就是古银啊，古银这是我一系列比较多的项目，就是长命锁。长命锁。过去的话就是因为已经上班了，就是大学毕业以后就去复兴美工教书，所以就有收入了。
就收入以后，大陆开放之后，每个礼拜哈，每个礼拜我们都去光华商场报道。啊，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赶上这个潮流哈，每个礼拜东西一大堆都不一样，好，每个礼拜东西一大堆都不一样，然后全部是澳门人过来摆地摊，我都从地摊开始收起。那我的感觉是，因为我在我们的整个成长过程当中啊，对于过去这些传统东西接触的很少啊，但是都知道，但是无远见到。那大陆一开放之后，很多东西都进来了，我才知道说，哎，长命锁是这个样子，它是怎么做的，它是怎么样的一个象征跟寓意啊，寓意。那这些都是传统文化，而且都是优美的中国传统文化啊。对我来说就是一一的捡拾起来啊，因为都留在那个摊子上啊，地上的摊子上，一一的捡拾起来，把它收集齐全啊，来弥补过去对于传统文化认识的不足。那因为民国79年哈，第一次陪父亲到大陆去探亲。民国79年的时候，那第一站哈，我们先参加了一个那个旅游团，第一站就到了桂林，然后最后再到那个南昌，江西的南昌是我叔叔住的地方。然后这两个地方我都各买了一个银锁，都是第一个跟第二个就从这两个地方买来的。从此以后回来台湾之后，就开始收集这个东西了。至今呢，300-400个。没有一个重复，这就是民间艺术的创造性，它都是家家户户几乎都有这种习俗，都是给小孩子带的，啊，但是因为都是不是机器生产的，在固定的形式之下，居然有些形式是类似的，啊，固定的形式之下，在追求不同的一种变化，所以没有完全重复的东西，这就是民间艺术的创造性，包括刺绣也是一样。也是民间妇女的一种创造出来的，而且尤其是少数民族，它是没有文字的传承，更难得母亲把基本图案绣在一个布上，几个不同的图案绣在一起，就变成一种教材，留给她的女儿，然后继续绣下来，然后再加上她女儿自己的这种创造，又跟她母亲绣的一个东西又不一样，所以这也是很有意思的哈。那目前就是我觉得很可惜的，在台湾哈，台湾比较没有这种属于那个。民间艺术的博物馆，啊，都是除了故宫就没有民间的东西，长命文化的东西就很缺乏，而且都是在私人的厂家手里四散调理。啊，右边是比较大型的一点项圈，左边是麒麟送子哈，而且是双面的，双面都不一样，很立体。好，这也是大型的项圈。好，那右左边的话是一个蝴蝶的外形，然后里面的是戏曲故事，戏曲故事游湖借伞的戏曲故事。那过去这些图案啊，包括人物的这些图案，其实都是过去的一个戏曲的故事，都有一种宗教结义的一种教化意义啊。因为过去的话那个什么教育不普及，所以很多的民间艺术呢，它还包含了一种教化意义在里面。左边的话是，银掐丝瞎子珐琅，它是银的，彩色是珐琅，然后每个图案的边缘都有相应到银线，这个叫做掐丝，啊，银掐丝珐琅。那右边是画珐琅，它是平面的，直接用珐琅画上去，不用掐丝，所以叫做画珐琅。啊，这都是过去那个我在美术工艺。的部分去学习到的部分，因为进了复兴美工之后，因为专任老师的课蛮多的，所以除了绘画的课程之外，我还要上一些工艺的课程，工艺概论啊、印染啊，啊，这些东西都是必须要了解。所以说我有些秘密武器啊，就是从这些来的。